我们掌声不能间断哦，这是一种祝福的感觉，所以掌声。一个接着一个家福中心的小朋友轮流上台接受表扬，这些学子不畏逆境，力争上游，在学校都有不错的成绩和表现。中英狮子会也特地送上社福基金表示鼓励。每年很用心的策划来准备了丰盛的餐点，还有一个慰助品，那今年也特别安排了这样子的一个机会，让我们的小朋友有机会上台接受表扬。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感谢，有这么多的人一起共襄盛举，来一起参与这个活动，我想真的是非常的有意义哦。因为我们的一个小动作，其实让这些孩子们感到非常的温馨，有这么多人在关心他们，照顾他们。照顾弱势族群，中英狮子会连续十年爱心不中断，赶在年节前夕与台中北区家福中心共同举办寒冬送暖年终围炉活动，有70户的弱势家庭受邀提前团圆聚餐，也让这些家庭感受社会温馨。70户的家福中心的小朋友跟家长都邀请他们来围炉，希望他们可以感觉到说这个社会还阁是这么温暖，咧关心因，因为因嘛是咱社会精英，所以未来大家该关心，因一定会阁较进步，阁较好。主办单位也提到，年终围炉活动上也致赠每户红包与物资，加上丰盛的一桌菜，让大小朋友无负担的享受团圆之乐，也拉近亲子关系。大人小孩一口接着一口，不仅暖胃也暖心。中央网视线台中采访报道。